哇，我这裤子好烫啊！今天在那里可能是摔了一跤，去给我表哥帮忙的时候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小九。今天晚上我叫老谭过来给我帮一下忙。前几天不是帮他卖那个沃柑卖的，我忙的家里都什么事情都没管，然后保时捷那个脚受伤了，我真的是太累了，没有力气开车了。今天睡了一下午，现在感觉都还在困，前几天熬了几天夜。所以叫他过来帮我开车，把保时捷带去看一下医生。那为什么呢？后面的那个腿又瘸了。走了，表妹，走了。哦，你等一下，我叫保时捷出来。老是跑到我房间里面，可能太久没有陪他了。保时捷出来。出来，我们去街上了。出来，我们走了啊！哎呦，小可怜。要带链子吗？不用带，他跑不了了，现在。这个烤火烤的毛都烤焦了，昨天晚上我把这个暖炉开在这里给他睡觉，他自己靠得太近了，毛都烧了。那走了，走了啊，妈妈带你去看啊。不开心啊，我知道了，不开心是不是？三个脚走路了，他脚到底是干嘛的？我也不知道，他老是不开心，太久没陪他了，看得出来他不开心啊。是啊。好了，妈妈答应你，天天陪着你，从现在开始，啊，走了，走，我锁门。保时捷。车钥匙呢？我找一下。是不是没拿？放在车上面的。我不知道哎，我没有。没有妈妈。放生天，你等一下啊。啊，他跟那个脚，那个脚都不能沾地板的。不知道干嘛了。去看医生就知道了。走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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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关完灯了。我关厨房。出来，宝贝。来，关灯。暴动吗？它有多重啊？你抱的颠的。1岁50斤。1岁40斤，这算正常体重吗？不正常。偏瘦是吧？偏瘦的。它吃的也多啊，吃很多肉啊。放在耳朵的，上次我在这里洗的时候，耳朵都帮它清理干净。耳朵都会清理的，我们这里。上次我回去时，耳朵还脏兮兮的，还是我帮它洗。这几天可能没怎么喂它，太忙了，太可怜了你啊，脚又伤了。狗吃什么驱虫药好点？我买了那个，好像是大虫艾还是？大虫艾可以的。他小时候补过，后面就没补过了。之前买的那个什么钙片我都忘记了，绿色瓶子装的。先拿个钙片给他吃的。这高钙片才35块钱。对，这便宜啊。我们这个做医疗的走量的东西，它用品都是走量的。之前我买那个是什么什么四啊，有一个牌叫什么四啊，忘记了，100多块钱。麦德仕不是麦德仕，那个什么麦克迪是吧？给他吹风了，这几天给老谭帮忙，这忙忙的狗都瘦了还病了。以后这种事情真的不能着火了，又累又讨不到好，关键是他还不赚钱，关键是我自己的事情也没搞好。不要提不赚钱了，心痛。等一下我给他买点零食，应该找点钙片给他吃呗。等一下买一盒才30块钱。
主要是发情期，然后他就有点兴奋，到处乱蹦，然后他就撞到那个树上了，把腿给撞了，脱臼了，就是那样的。他长得好快哦。他吃了很多的，吃了很多的。这个以后长大以后很大，他那个脚很粗的。刚去给保时捷看了，好不开心，我人家说他好不开心。关了他几天了？关了他几天了。今天晚上让他在房间跟我睡了，在房间跟我睡啊，睡床底啊，你走开。他们两个玩的挺好的，你看他还抢，他还知道抢人不？你看，非要挨过来。他不敢挨我的。他又挨着我。等等，等一下你自己回去吧。啊。要不要我送你？不用了。我去冲凉睡觉。哎，好多天都没睡过觉了。我今天睡了一天。这生意不好做，走了。到时候你拿我那个电脑去把那些，就是说他们收到多件的，你可以问他们一下，他们收到多件的，比如说他们已经有一个件了，但是他们只买了一单，然后有第二单的，叫他们就是不要收，或者是说他们觉得好吃的话收下的话，就跟我们联系一下就可以了。明天吧，明天我把那个电脑那个全部统，就是把它导出来，你自己去弄了是吧？啊。麻烦你了，你帮我找出来了。那些没有收到货的，你就挨个去跟人家解释一下，看人家是要，可以等到过完年发货，还是全部退掉就退掉。啊，你可能等到过完年是最好的，过完年不能少了嘛，发货也快的，但人家会不会愿意，是吧？可是年后真的换一家或者公司了。那家物流我想都不想去，我看了都讨厌。但其实他们也没有是这个开始，他也跟我说了，这个我跟他说过了，他也跟我说过了。其实这种他也不能说百分百保证的，因为他这个是货出到半路了是出问题，不是在他这里出问题，他也不敢保证，因为他只是这个公这一边公司的老板，那边老板不是他。我没说，就说我气这个人了，我气了这个公司。只是说有一些就确实是，哦，还有你要跟他们说，收到那种快递员就是吃过的，就是偷吃掉的，或者是箱子烂了，就是烂个孔啊，发现里面裹少了的，这种不要收过。啊，就叫他们去收嘛。嗯嗯嗯。我跟他们说一声，如果收到货之前就帮我看好箱子先，对，如果箱子完好的话就可以打开来看一下，如果里面有坏的我们可以报废嘛。嗯，是人家拆过那个就直接去收的。嗯，慢才，下次你就有经验了。这次我都怕了。走啊，反正流程也这样陪你走完了，其实做生意呢有亏有赚，那个放开心就可以了。走了，刚才走了，我们回去了，知道没有？听到没有？走。这脚也好大，这两个脚都好大。你那个大多了。嗯。那我们回去了。嗯。走，过来，上台。没叫你。走吧。嘿嘿。他好听你话哦，他好听你话。小心点啊。啊。嗯。好久没陪你了，是不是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小九。哇、哦，今天好冷啊，特意去买了这个帽子来戴。这个腊肉，这个猪肉。是我表嫂的，她叫我帮她做那个腊肉的，她说我之前做的挺好吃的，然后这些是我自己买的，然后这些是我要拿来做腊肉的。
我还买了一个猪脚，我准备直接一整个猪蹄这样子拉一个蜡烛蹄，然后过年的时候拿回家吃，跟我家里面的人一起吃。这个猪脚挺大个的哦，这还可以不？哎，这么多腊肉，我一个人也搞不完，估计要搞到晚上去了。最重要的是老唐他那个腊肉他还没拿走，然后我都没有地方挂了。这个我先把这个拿出来。这个我表嫂的，等一下我再拿，等一下我数一下我表嫂的有多少个，然后我就给他，到时候做好了还他多少个就可以了。我先放我表嫂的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根，到时候还最大声的给他7根。这么多腊肉都到时候都没地方挂，我要打个电话叫老唐来把他那个腊肉拿走。哇，这口袋怎么回事？给老唐打个电话叫他来把他那个腊肉拿走，不然我都拿不，我没地方挂。老唐，喂，嗨，你好，你有空吗？现在吗？啊。啊，有啊，怎么了？就是你那个腊肉啊，你过来拿走呗，可以啦。然后我因为我这边有好多腊肉要熏，你那个腊肉不拿走，我没有地方熏呐。啊，可以，那现在怎么样了？差不多好了呀。可以拿走了，可以吃了那个。这就得了，那你要留点给你自己吃啊。你过来拿呗，我今天还有好多腊肉要弄，我都没空，你自己过来拿就得了。啊，那我等一下过去吧。啊，等一下他把那个腊肉拿走，然后我就有地方挂了。我先去拿酒来把这个肉腌一下，拿那个桂林山花酒。